会魔法吧，让我无法自拔，不懂得悬崖勒马，让我体会吧，这爱恨的落差，爱是绚烂的烟火，遗憾是一线昙花。叶儿飘啊飘啊，船儿也摇啊摇啊，请带我去远方，再看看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温暖怀抱，你离开的每天，我都是煎熬，煎熬。它没有烟火绚丽，也不像鸟儿会迁徙。红红火火，喜气洋洋；红红火火，家和安康；红红火火，自在吉祥；红红火火，快乐四方。这古典是啊！我操！我这讲话怎么都听不懂，把鼓的人早点放过来。我这是。谁？抖音。都是中国人，我们的祖国是中国，我们的民族是中华民族，我们的文化是中华文化，我们都是祖国大家庭的一员。请问您是哪里人？我是中国人。我是中国人。我们是中国人。请问您是什么民族？我是中华民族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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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们都是中华民族。我们都是中华民族。我们是中华民族。我们都是中华民族。我们都是中华民族。苦难的我总是摆脱不了悲伤。摆脱不了悲伤，哎呦嘞！每天离别千万次，让我自卑，让我自卑。那厄运的光，看反复无常，有了卡西格尔陵园，何须再去
每家抽筋。不许希望我心中之苦万万千千，万万千千。是平常各种疼楚，经受万般磨难，这世上除了受苦之外，园中乐趣，园中乐趣，犹豫在眼前。月光如眉，宽挑吧朋友，比阳光灿烂，歌唱吧朋友，比花朵鲜艳，舞动吧朋友，比生命多彩，翱翔吧朋友，宽挑吧，歌唱吧，沸腾吧朋友，像白领一样，歌唱吧朋友。好，听大叔的话啊！鸳鸯双，结蝶双，写好中国字，做好中国人。白日依山尽，黄河入海流。文化润心田，你我共精彩。月亮沉。